当你收到的时候，会收到1、2、3、4、5个零件。这5个零件是来维修打火机用的，同时我们还要准备一些工具。一个小剪刀，2只老虎钳，要2个啊，1支工具，1支钳子，再来就是一个夹东西，也可以用这个来代替。还要1根针，缝衣服的针，然后再来就是一个大的塑胶袋，要一个大的塑胶袋，还要1盆水。我们现在就开始为你解说如何修理这个打火机。第一个，先把这个第5项拆开来，因为所有的问题这边会先处理。我们现在先把这个转开来，放在这里。这个太老旧了，跟这个新式的代替品不太一样。我们要拿螺丝起子来，把旧的转开来。把旧的转开来以后，拿下来，把这个第5项这个拆开来，这2个 parking 不一样，没有关系，一样都只是指漏而已，所以只要把这个锁到这里面来就可以了。要把它锁紧，锁完以后，就可以用瓦斯来灌看看，看有没有漏气。灌好了以后，瓦斯灌好了以后，不要点火，把这个装回去。好，然后我们现在来处理第2个步骤，就是这个地方。我们要拿螺丝起子，把这个地方转下来，这里有个 parking， 有个 O 型环。是用1号的 O 型环换这个地方。我们要拿针把这 O 型环拆掉。再将1号拆开来。
夹子撑开，放在这个地方。放在这个地方，然后先放到旁边，再来要拆开这个地方，挑开来，所以你可以准备一个大塑胶袋。在里面作业的时候，就是有时候不方便，硬件还是会掉在这里面。通常我们用这个，从这个地方往内。请注意看，有这个地方往内，它就会弹出来。把这个放在旁边，这时候看里面有2个螺丝，用这个把2个螺丝拆起来。第一步，先把这个退掉，先拆这个，先拆这个，转开来以后，再把这个关起来。转另外一颗，当2颗螺丝都转好的时候，就可以拿起来了。这个就可以拿，摇一摇就可以这个拿起来了。拿起来以后，从这里看这里，拿起来以后从这里转开来，这样稍微拿起来，再把这个拿下来。这里面有一个弹簧。这个弹簧是装在这里的，要把弹簧装回去，放在旁边。拆开来的时候成这个样子，我们要把这一根压下去。这个压这根，把它压下去，它就会从底部退出来。先放到旁边。这个上面是用2号，这2号拿起来。更换这一个，
这颗是2号，拿起以后压在这里，压在这里，把这个圈圈压在这里，这样就可以放上去了。这样就可以放上去了。这里有个东西要小心。再来，我们要拿2个钳子，这个地方夹这个地方，夹这个地方。这个地方跟夹这个地方，它拆起来的时候是这样子的，拆起来是这样子的。这里有个弹簧，这个地方也会漏气，所以要把退出来，放在旁边。这个东西用针把它挑掉。这时候拿第4项，拿剪刀。剪成一小点就出来，然后这个要装在这后面，把那个豆豆站起来，挤上去，它就会在这上面了。然后再把这个东西照刚才怎如何拆装回去就好。先把这个装进去，千万不要用夹到这里，千万不要夹到这里。这里有个弹簧，再装回去。再把这个已经换好的 parking 装回去，然后用夹子这样夹着，在桌面上另外一个地方，它就可以合进去了。然后再把这个圆圈圈装回去。这样就完全修复成。这时候
当一个这个东西要对准这个地方，对准这个地方。这样就放好了。这时候把这个从这里推回去，这个东西从这里推回去，用1字起子稍微顶一下，它就会出现在这个地方。然后这里要把这个挖掉，装上第3项。把新的海绵装进这里面这个地方。这里面有个小弹簧，把它放回去。这边锁好了以后，你可以去试着看看这里有没有弹性，有弹性代表它 OK 了。我们现在要组装回去，把这个装回去，在这里，这里有个弹簧。弹簧要抓住，再将2颗螺丝放回去。2颗螺丝放回去，然后要拿这个姿势放进去。放进去以后，再移过来一点，让它卡住。它有个角度，再让它移过来一点，卡住。然后你稍微这边，这样就卡，但是还没进去，还没进去，所以要压一下。这个已经进去了，这个要注意，你要把这个稍微弄一下，它要这样子斜的才是，这样直的就没办法，就不对，要这样有点斜一点，那样才对。压下去以后，把螺丝锁回去，先锁后面这一颗。这颗锁完以后，这个要搬开来，这个地方要往后退，
才能锁第二颗，再锁前面这一颗。你要锁紧，锁完以后可以将火石顺便放进去，合起来，这样就可以火花了。再来就是把这个弹簧装到这里，装在这里。先拿这样子压住，往前，这个手要按住，再用这个把它弄一下，它就会跑进去了。这时候就可以灌瓦斯了。灌完以后不要点火，先把这个打火机放进水中，看它有没有冒泡泡。如果有冒泡泡，就是会漏气，还要再来一次。如果没有泡泡，就 OK 了。点火，调整大小。这个螺丝只能是平的，不可以转很下去，不可以转下去，只能是这样平的，这样是不对的，这样是不对的，要转，要摸起来是平的。摸起来是平的，火很大，用这里，这边就可以控制了，不用转这里。开插。装回去就 OK 了。为什么要准备洗？为什么要准备这个塑胶袋？就是怕你在这个使用的时候弹簧会跳开来，所以你可以准备一个大塑胶袋。在里面作业的时候，就是有时候不方便，硬件还是会掉在这里面。装回去的时候，也是一样。在塑胶袋里面作业，它不会像这样。你看啊，如果在外面的跳，会弹开来，所以我们准备这塑胶袋，它就不会跑掉。
弄好以后再拿出来。